Enjoy 里面哈，其实 Enjoy 里面最重要的哈，最重要的那个一个类别啊，就是所谓的什么呢？就是一个叫 Activity 啊 ，Activity。为什么？因为如果你在撰写程式的时候，各位可以发现啊，在不论是 Hello World 或者是其他的程式啊，你会发现后面都是 Hello World Instance Activity， 有没有？它是 Instance 就继承的意思，它是继承。比如说我们前面讲那个 Hello World。或者是说我们上个礼拜练习的那个范例哈，各位可以在 source 里面呢，你可以看到这边有个套件，里面有一个这个点 java 有没有？你会发现它就是 main activity。那也就是说，实际上这个程式部分呢，它本身就是一个这个 activity 的一个类别哈。那这个类别哈，特别注意呢哈，它有几个特性，就是说呢，各位可以看到哈，在 activity 里面呢，不知道各位有没有特别注意哈。它这个 class 啊，因为我们建立这个 class 名称叫 main activity， 当然你这个名称叫你可以不一定叫这个名称哈。然后呢，它 instance activity， 也就是说，它这个类别是继承 activity， 那所以呢，它拥有 activity 所有的一切的一些特性哈。那里面还有它的结构怎么样呢？结构就是说呢哈，当这个 activity， 因为呢，我们程式一载入的时候。会先执行它，那执行它之后的话呢，它会做几个动作 ，onCreate。所谓 onCreate 就是说它的生命周期啊，也就是说呢，程式会有一个生命周期。当它启动的时候会先触发那个一个方法叫 onCreate， 就是会 create 什么，这个 app 会被什么被 create 出来，被创造出来。那创造出来载入到哪里？载入到记忆体里面。有没有？所以才会吃掉记忆体，然后常就是放在记忆体里面，会先触发 onCreate。接下来 onCreate 里面呢，有一个很重要的一个动作叫什么？一个方法叫 setContentView， 有没有？那其实 setContentView 做什么事情呢？其实哈、哦，就是把什么 layout， 各位还没印象 ？layout 就是我们的版面嘛，对不对？版面配置，那个主要的那个 view 就是 UI 界面嘛。那个画面才会由 activity 把它怎么样呢？把它叫起来。所以呢，它基本流程一定是先呼叫 activity， 再去把这个 view 给叫起来。那叫起来之后，里面不是有个什么 find view by ID 有没有？因为这个画面这个 view 里面哈、哦，它会有很多的什么，有比如说有 test view 啊，或者是一个 button 啊，或者 AD test， 然后这个时候再去看看里面有哪一些，然后它的 ID 叫什么名称。那也就是说，如果后面呢，我们需要做一些什么呢？做一些这个事件，比如说在那个 button 上面建一个事件之后，你就可以触发这个事件去做什么事情。那基本上呢，哈，它的那个 activity 的运作流程大概是这样子，好，大概是这样。那